家介绍这款即将发布的新产品。伟大的文学经典。您作为人工智能的知名学者，请您谈一谈对于 AI 录音笔的看法。AI 录音扩展了录音笔的使用场景。The system is very user-friendly and has a sense of rhythm.